本书不适合谁看，有宗教信仰的人不适合，相信玄学超自然的人也不适合，对民间传统神话传说更是排除，还有那种外星人连结相关言论荒谬扯淡的，就更不要来看。那本书适合谁看？如果你对以上的说法有怀疑的人，可以看看本书，自己思辨比对，有科学依据理论来进行讨论。网络上太多毫无任何科学根据，又瞎扯一堆科学理论，完全没有逻辑的，都不值得讨论。所以本书只站在科学逻辑与理论，若是思想被宗教迷信、玄学怪力乱神、传统神话传说、超自然外星人连结被以上观念固化的，就不要看本书，因为完全无法讨论，陷入鬼打墙，自说自话，又说不出原因为什么，对事实没有任何帮助。